有的。可以了。温度够不够？温度可以，温度可以。水满了，水满了。现装的，延时时间有点短，这是延时有点短。最后那个延时有点短了。上边没太亮。这有点螺纹型的痕迹了。它这是不显着，这都是这都是干净不多清。把它拿下来看一用。看颜色。